特大暴雨形成红灯。我目前所在的位置在大地震的正中央，在市中心采访时遭遇了国际炮弹袭击。收看记者在报告，我是陈一谦。说起奴隶制，可能很多人都认为它已经消失在了21世纪，但事实并非如此。在当今世界，仍有4000万人仍然生活在现代奴隶制之下，他们被人口贩运，被奴役，被剥削。而这样的故事也正发生在当下的美国。在这一期的节目里，我们将带您走遍纽约、肯塔基、佛罗里达、加州以及美墨边境，去听一听那些真正亲历了美国人口贩运的受害者他们的故事。纽约肯尼迪国际机场，全球最繁忙的机场之一，来自印度尼西亚的沃沃伦图踏上美国的第一站就是这里。那一年他24岁，按照和招聘者达成的合约，他将在芝加哥的酒店工作半年，然后返回印尼。这趟行程中，他预计能够赚下20000美元，供他3岁的女儿读书长大。但是他怎么都没有料到，走出航站楼的那一刻，他被塞进了面包车里，成为人口贩运的受害者。He grabbed my hand. At that time, he pointed a gun on my head, and he dragged me to his car. 挟持了沃沃伦图的人贩正是从印尼将他招聘来的团伙之一，他持有他的护照。从他下飞机的那一刻起，他已经成为待宰的羔羊。面包车里一共有6个女孩，最小的只有15岁。车门关上后，他飞速开往了纽约布鲁克林的一幢公寓楼。A nice, beautiful lady came out from that house. I thought she will help me, and he said, "Mama-san, a new girl."沃沃伦图被迫成为了一名妓女，她被改了姓名，叫做糖果。每45分钟，她就要接待一名客人，为人贩赚取120美元。人贩要求她每天要赚2000美元，这就意味着她每天至少要接待16个客人。I didn't really sleep. I slept when no customers bought my body. The alcohol, the drug.Kept me alive because I was numb. I cannot feel anything anymore. 妓院里至少还有20到30个同样被拐卖来的女人，门口24小时有保镖把守，他们手里拿着棒球棍。但凡有不听话的女孩，会被直接打倒在地。I saw a very young girl was beat up by a man.And I saw the blood came out, her chin and her cheek. My mind told me that I have to comply with what they asked me to do, because my daughter was waiting for her mom to come home. 从那以后，沃沃伦图被囚禁于纽约的色情行业。他的人生只有45分钟，和下一个45分钟。位于纽约布鲁克林的日落公园有着全美知名的红灯区，而沃沃伦图所在的妓院也就是在这里。他们通常都很隐蔽，可能会叫做按摩院、桑拿房或者是汽车旅馆等等，而受害人也会被派往街上去招揽客人。夜幕降临时，一些被拐卖来的女子会被人贩派到街上揽客，她们穿着暴露，踩着高跟鞋，在街边敲开陌生人的车窗。有时他们会和客人离开，有时会在车里待上45分钟，再走向下一辆车。Past slavery is really we identify as mainly people of color. They're trapped in some way and sold out. What we refer to as modern slavery is the exploitation. People are trapped. 美国是全球排名第一的性消费国家，商业色情的需求不断上升，让色情行业蓬勃发展。联合国毒品和犯罪问题办公室发布的2020年全球人口贩运报告中显示，
近年来，美国和欧洲本土的人口贩运受害者不断增多，主要原因是来自于性消费的需求。The United States and some European countries, there is an increase in the identification of domestic victims. The majority, more than 50%, are domestic trafficking victims, are from the U.S. You have a demand for the sexual services provided in this exploitative context. 24岁的沃沃伦图没有接受他被强加的命运。某天凌晨4点，他趁着人贩熟睡时，推开了厕所的小窗，跳楼逃离。The dreamland that I had, instead of pursuing my dream, it was living in hell. 在全球范围内，人口贩运的受害者中，每3人中就有1人是儿童。儿童被当作商品，被挑选，被运输，被雇佣。这样的现象不仅发生在贫穷落后的国家，它的触角已经遍布了发达富有的地区，比如美国。肯德基的炸鸡与汉堡可能是很多孩子快乐的童年记忆，但是肯德基的起源地美国的肯塔基州却已经连续3年成为全美虐待儿童比率最高的地方。格雷就出生在肯塔基州的一个南部小镇鲍林格林，从5岁起他就落入了人贩的手中，而贩卖他的人正是他的家人。 My childhood on the outside looking inYou wouldn't really think anything of it. You'd think I had a normal childhood. But behind the scenes, I was being trafficked starting at a young age of 5. 在人贩的强迫下，年仅5岁的格雷被推入了儿童色情行业的深渊。I was trafficked to homes. I was trafficked to some hotels. And there was money exchange and threats to me.格雷已经记不清第一次被客人强暴是在几岁，也许是8岁，也许是9岁。从那以后，他就被剥夺了夜晚酣睡的权利。施暴后，有些客人会留给他300-500美元，让他转交给人贩，而人贩给予他的奖励却往往只是一把糖果，或是一顿饱饭。I was afraid, afraid of what would happen.尽管全球90%的国家已经将人口贩运定性为刑事犯罪，但是这些案例当中真正被起诉、被判决的却是少之又少。尤其是在儿童贩运案件当中，绝大部分都发生在家庭中间，导致它的隐蔽性更高，更难被察觉，也更难被起诉。It's incredibly hard to see. So unless somebody suspects it and is seeing something and calls someone in, the numbers and the data that we see in Kentucky and nationwide are not going to reflect truly what's happening. 肯塔基州政府从2013年开始统计人口贩运，记录在案的共有1398名儿童贩运案例，2013年为51人，而2020年这个数字翻了近5倍，达到234人，绝大部分都是13到17岁的孩子。年龄最小的只有3个月。It was oftentimes a family member as well as another non-family member who were working together to sell the child. All these people are working together, in this web to sell the child. 根据美国青年公益组织有所作为数据显示，过去20年间，美国人口贩运案中1半以上都是儿童贩卖案。儿童被卷入性交易的平均年龄是12到14岁。受害者越来越年轻，是因为剥削者担心在交易中会感染艾滋病。18岁时，格雷从人贩手上逃脱，但是10多年的虐待让他在离开之后仍然备受煎熬，于是他选择了自杀。The first time that I tried to take my life, I ended up in respiratory failure. I was in the ICU for about a week. It's really a miracle that I survived. 从死神的手上逃脱后，格雷失明了，这只是代价之一。他离开了从小长大的城镇，换了姓名。格雷并没有选择起诉人贩，他说，打官司的过程太长，他决定放弃。佛罗里达位于美国大陆的最南端，坐拥着阳光、沙滩和最顶尖的富人区，但是阳光之下必有阴影。佛罗里达的人口贩卖率是美国排名前3的地方，而且受害者大多数都是外国劳工。来自多米尼加的马蒂在酒店行业工作了26年，他的梦想是到佛罗里达的希尔顿酒店深造。
有一天，他看到了一份来自美国的招聘广告。A recruiter that they came from the United States, they give like a speech saying, you know, we have a lot of opportunity in the United States for you to apply. It's good money that you can make, but it didn't happen. 马蒂支付了$4,000的申请费，通过了应聘。当飞机降落在美国时，招聘人员却没有按照承诺那样把他送往酒店，而是把他运往了一家 DVD 的工厂。马蒂被迫整理、打包成千上万的光盘，每天至少工作12小时。一周的工作结束之后，他只收到了$40的报酬。My first paycheck it was around $40. Imagine, my first paycheck for a whole week worked only $40. 人贩强迫他和另外四个同样被拐卖来的外国劳工挤在一间狭窄的房间里生活，每人每个月还要支付$300的房租。他们还要上交伙食费，购买不足以充饥的食物。Whoever doesn't put any money down, is not allowed to eat here. Oh my God, that broke my heart, and you cannot imagine. I stayed in my apartment, and I cried like a baby. 与马蒂一同被卖进工厂的还有13个多米尼加人，他们的遭遇只是佛罗里达人口贩运中的冰山一角。除去旅游业之外，佛罗里达最常出现外国劳工身影的是农产业。每年当地都会迎来一批又一批如同候鸟般迁徙的季节工人。位于美国佛罗里达西南部的小镇伊莫卡利被称为是全美的番茄之都，但同时它也被检察官认为是美国人口贩运和现代奴役的起源地。在这座小镇上共生活着26,000人，大部分都是农民，他们基本都来自于墨西哥、危地马拉、海地等等。伊莫卡利的街道上基本听不到一句英语。每年的9月底10月初，这里会汇集成千上万的外国劳工，他们被高工资、免费食宿这样的广告吸引过来，却从事着辛苦又收入低微的工作。U.S. is a destination country for migration, and within those migration flows, you may have some people who are trafficked. They're also a destination for workers. So within those flows of labor migrants and workers, you'll have some that are exploited and trafficked. 现在是伊莫卡利的凌晨5点，我们看到夜色仍然笼罩着这座城市，而且空气当中呢也是异常的闷热。但是农民们呢已经排队来到这个集散地，他们准备从这里搭车前往农田。墨西哥杂货店嘉年华3号是外国劳工的集散地。凌晨5点，公鸡刚刚开始打鸣，农民已经在路灯下聚集，等待发车。How much do they pay you? $55. 如果按照一天工作10小时来计算，杰尼每小时的收入是$5.5。而佛罗里达州最低工资标准是1小时$8.65，农民的收入往往很难达标。记者一路尾随外国劳工来到农田，车程大约是1个小时。从早上6点开始，他们要工作到晚上7、8点。收入好的时候，一周能赚$300。如果碰到飓风、干旱，可能1-2周都没有收入。It's really hot out here. Like it's 100 degree temperatures, and they're under the sun. There's no shade over there. It's really hard for just workers in general, and like, but they get through it every day. Like it's something that they have no other choice to do. 记者看到外国劳工大多都住在被废弃的集装箱所改造的移动房屋中。到了最繁忙的收获季，会有拖车前来，将他们的家运往不同的农田。一个移动的房屋内能够住下10到12人。The rent here is about $1,500, $1,300. Imagine that's a lot of money. That's one paycheck, basically. And then that's without the food and the water and the light and all of that stuff. 农场到餐桌的路很长，途中有很多中间商。企业所面临的压力就是要为消费者找到更加低廉的农产品，而每一层的利润空间，最终都被挤压到了最底层的外国劳工的身上。Every single person in this country is complicit in labor exploitation in some way, shape, or form. Because how our nation is set up, corporations, you know, people like higher up are the ones making a lot of the money. And as you go down the ladder, eventually someone, right, is losing out. 来自墨西哥、中美洲的劳工组成了美国最为基层的生产劳动力。
但是当这一群外籍劳工远渡重洋来到美国，却沦为人口贩运的受害者时，他们的声音却鲜少能够被听见。美国的人口贩卖与执政党的轮替，从联邦到地方不同的移民政策息息相关，而那些想要进行偷渡的女性往往一开始就成为人口贩卖锁定的目标。我们有去墨西哥的领事馆里面签证面试，我有面试过了，然后等到第三天他们安排那个机票，一到墨西哥下飞机的时候带到一个就不是很好的那种饭店，那他直接叫我们进去了，进去拿我们一手，我们就不能出去了。偷渡作为人口贩卖集团重要的非法劳动力来源，近十年来十分猖狂，而当下有超过70%以上的偷渡人口都是从临近美国的墨西哥出发，受害者往往一开始在完全不清楚的情况之下，被迫面临从非法囚禁、锁进货柜车等一系列非人的遭遇。眼前的格兰德河全长3169公里，贯穿几乎整个美墨边境，和我们现在看到的高墙林立的情形不同，在美墨边境线上有多处是没有任何的防御措施，这也给了非法人口贩卖创造了有利的条件。你只要过了这条河，你就是在美国了，就开始往里面走。徒步过沙漠的一定是最便宜的，因为它等于是就是像薄利多销一样，我可以带20个人、10几个人，所以一个人投我1000块钱，我带你过去。开车，这个价钱，比如说过这个边境，可能要5000块钱给这个司机，因为这个司机有风险，一定要是一个美国公民或是绿卡。在过去6个月，有超过100万的非法移民已经成功抵达美国，而目前仍在边境等待的非法移民更有超过90万。每天固定的洗衣服、上厕所以及每天做饭的日子，在边境日复一日的重复当中。Y nos extorsionaron en el camino, nos dejaron sin pisto, nos metieron en casas aguantando hambre. Fue cobrarnos $3,000 por cada uno. Nos trajo hasta aquí a la frontera, pegado al muro.美国加州是拥有最多非法移民的州份，而绝大多数民主党占主导的加州更是非法移民庇护州，这也是吸引来自世界各地的非法移民一窝蜂的来到加州。美国加州作为全球第5大经济体，在经济、农业、建筑、高科技行业等方面发展迅速且成熟，这也代表着对于劳动力市场的需求十分旺盛，这让更多被人口贩卖集团控制的受害人大多被送往加州，而受害人因顾虑事发后被遣送出境的担忧而选择忍气吞声不敢报警的情况，洛杉矶县警长给予正面回应。Local law enforcement, the sheriff's department, we do not have anything to do with immigration enforcement. That is strictly federal. So if you're a victim of human trafficking, you're being exploited because of your undocumented status, you can report that to the sheriff's department and we will actually investigate the crime.We're not going to turn you over to federal authorities. That's not our job. And so you can communicate freely with us. 来自洛杉矶非营利组织废除奴役制和人口贩卖联盟的负责人表示，在2020年疫情爆发期间，仅洛杉矶一地人口贩卖的案件激增185%。洛杉矶的受害者大多来自墨西哥和菲律宾，而当下针对人口贩卖的讨论很容易遭到数据的准确度、热门议题和政治风向所淹没，当前一系列帮助和解救受害人的政策在实际操作上效果有限。 Women who have been sexually exploited, children, meaning that they're under the age of 18, who have been caught up in human trafficking. The United States government gives you a visa, an ability to stay here, work here, live hereWithout being deported, if you come forward and you cooperate with law enforcement, you give them evidence and you're able to testify. So for somebody who's been exploited and sold in that manner, it's very hard for them to want to come forward because most likely they've been threatened. 聚焦当下人口贩卖集团从前期的帮忙偷渡、保释等步骤，到抵达后通过控制受害人获得源源不断的收益。人蛇集团虽各有分工，但经常也会闹出笑话。蛇头会帮忙保释的时候，会用同样的人保释好多不同的人。这个人也不能是个陌生人，必须是越亲的关系越好。所以说，通常都会说这是我的叔叔啊、阿姨啊、什么表弟啊，这种亲戚关系没有办法证实的。基本上你说什么就是什么。如果在关在不同的监狱就算了，大家不会知道。但是有时候碰巧就是关在同一个监狱，同一个法官。那这个人说哦，对，这是我的叔叔，然后
他是美国公民要保我。那法官就会说，那你是不是还有一个亲戚是姓，比如说这个人姓王姓刘的，也跟你关在一起，刚好也是你的亲戚啊，因为他也是他的叔叔，也是他的担保人，是怎么解释？根据自由行走基金会全球奴役制的指数估计，美国有400,000人生活在现代奴役中。除了加州之外，德克萨斯州是全美人口贩卖的另一重灾区。根据联合国毒品和犯罪办公室的数据，在全美50个州中，德州的人口贩卖率仅次于加州，位列第二。根据今年2月份德州大学奥斯汀分校发布的一份有关于德州人口贩卖的报告显示，德州至少有31.3万人口贩卖的受害者，其中有7.9万名未成年和青少年被迫从事性交易，另有23.4万人遭到强迫劳动。冰冷的数据之下，反映出的是当下人口贩卖集团不断壮大的规模和影响力。Behind these coyotes are what are known as transnational criminal organizations (TCOs). They're large drug cartels. They have presence in a lot of the large cities in Mexico. They have equal power to the federal government to be able to withstand the federal forces.When they go into a shooting match with the Mexican law enforcement. What I'm saying is that they're very sophisticated organizations and sophisticated networks that involved trafficking people from 2,000 miles down in Central America, Guatemala, El Salvador, to bring them all the way to the tip of Texas. 人口贩卖的复杂性决定了并非简单的一分为二的应对方式。而在美国面临到不同党派代表的联邦政府对于移民截然不同的处理方式，让当下在美国的不少非法移民遭遇到完全不同的结局。在 Trump 的时期，就算保释金批准，都是2万、3万、4万、5万、6万，甚至我最高的记录是7万块钱的保释金保他出来。到了现在 Biden 的时候，保释金变成是我最低的金额。2000、3000、4000、5000、6000、7000到10000块钱让他们出来，光是这个金额的差别就差很多。而且我从拜登开始到现在，我开的保金庭到现在没有被拒绝过，每个都批准。现在的话，我不知道是不是有 COVID 的因素，但是对他们有，他们现在基本上放进去根本还没有走法院程序，还没有用到我的地步的时候，他们已经自己把它给放出来了。If I have my immigration case in Texas.Most likely I'm going to lose it. But if I move to California, I might win it. Or if I move to New York, I would win it. Or Chicago, I would win it. You know, that's kind of sad to think that we, as a whole United States, we are even divided in those ways. 人口贩卖与偷渡、贩毒、强迫劳动、卖淫等非法行为息息相关。公众普遍认为美国已经解决了当下人口贩卖的问题，而事实上只转换了一种新的形式出现。虽然打击人口贩卖是全球的共识，但各国仍需在法规、政策、外交上进行更多的合作。一墙之隔，两个世界，跨过第二墙就进入了美国德州埃尔帕索境内。对于不少非法移民来说，对于美好生活的极度想象让他们决定不顾一切来到这里，但他们不知道是一场没有退路的悲剧正在上演。这里是最靠近美墨边境的村庄，据受害人介绍，白天空无一人的村庄只会到半夜才会活络起来。而看似如此破败的环境，对受害人来说既是这场噩梦般的旅行中最舒服的一站。如此颇具规模的非法移民收容中心就位于全美最安全的城市之一的埃尔帕索附近，而他们抱着美好生活期待来到美国之时，就开始了一段没有退路的悲剧。而生活在这里的人们，他们幸运的至少他们拥有了固定的住处和食物。在过去的6个月当中，有超过100万的非法移民已经抵达美国，目前仍在边境等待的还有90万的非法移民。从每天的做饭、洗衣服到上厕所，重复的生活每天都在这里，每天继续。First time.
眼前的格兰德河全长3156公里，贯穿几乎整个美墨边境。和我们看到眼前这个高墙林荫的情形不同，在边境线上有多处是没有任何的防御设备，这也给了那些非法的人口贩卖提供了很大的机会。